若继续来看马祖的基公岛，因为惠船3礼拜无来运补，当地阿兵哥伫咧沙埔来写字抗议，讲做兵无肉通食，引发着外界的关心。国防部长邱国正早起到立法院，针对前线国军的运补出状况来做出回应。检讨起几个面向嘛。第一个，对我们本身运补的问题要检讨出来；第二，这采购的话，它有弹性的，它为什么没这样做啊？其实我们没有怪它。第三就是内部管理的问题，营务营规，我想把这个问题要厘清，这就是我们干部平常对营务营规的要求，对内部管理的一个有没有落实，还有一个组织功能有没有发挥啊？从来没有要惩处人，我只拜托人家不要惩处我就好了。部长讲会针对内部的管理来检讨，但是未处罚人。陆军马祖防卫指挥部嘛来表示，为着要提供基公岛官兵的需求，已经2昨早起以交通船运送2日份的冷冻肉片到基公地区。另外，军机所运送的5档2个各类的冷冻肉片，嘛2昨早起的10点50分运到马祖的南干机场，而且伫今仔日用交通船载到基公，会当供应全防区的官兵10天的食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